新北市三重埔有一个小姐呢，透过173叫车 App 叫车，说互一个司机性侵，甲这叫车平台反映说讲因无法度处理这件代志，这个受害者呢就去甲告。那这新北地方法院审理了后，依照强制性交定罪，判这个司机8年。这叫车平台也讲发生代志了后，就无和这个司机合作啊。点开 App 完成几个步骤，随坐上车，市面上叫车软体真多，不过民众经由173叫车 App 却是遭到侵犯。欢迎评价司机，协助我们持续改善。平台推出全台湾上小司机赔偿抽成25%，不过新北市一名女子用叫车系统坐车等于数的，却是互司机载到三重埔的保华边去性侵犯，事后向客服来反映，对方甲伊讲无得斡权处理，互伊决定提出告诉。案件经过新北地院审理，医生依照加重强制性交这罪，同判4年的司机8年，会用上诉。被告未曾一己私欲，违反其意愿对之为性交行为，并拍摄 A 女私密照片，对 A 女身心造成难以抹灭之影响。173叫车平台司机唔免加名，即笔是合法计程车司机拢会使参加派车的介绍合作。就算已经有类似的车队，相关会使合作。对着即摆风波，叫车平台讲已经停止甲10万司机介绍合作，不过也强调当时乘客讲无想要甲代志闹大，希望司机补偿，所以才认定尚有车主以外的金钱争议。客服人员才回复讲无法度处理。这个驾驶他真的有涉及到重大的刑案的话，我们就是会以最重的罚款来处罚。若不幸遭遇性侵害，请立即拨打10报案，并保留证据不清洗身体，尽速就医。尽管10万司机的车行涉及即轮等待调查，不过负责管理计程车业务的双北市府相关单位拢讲，若司机牵涉重大刑案，依法应该开罚9万，废止营业登记，后续也追查伊所属的车行是不是牵涉管理的疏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